同学现在老师人在台中，然后一回台中的时候呢，就马上来办一个车聚。这个车聚呢，也就是老师呢近期呢在台中会举办的好几场，因为呢老师今年呢在台中的时候没有办一个大型的见面会，那借由这样的车聚呢，老师想要近距离的跟同学们一对一的互动，然后也顺便看一下大家的改装车好不好。今天呢非常开心可以由朋友的 Muse 汽车美容镀膜中心，非常非常酷的一间店，里面呢其实有非常多的这一种怎么样精品还有收藏品，老师呢到时候也会为你们特别的做一集。不过今天真的再次感谢朋友许姓少爷赞助了我们这一个场地呢，让我们有一个非常舒适的地方可以办车聚。而且我们今天呢现场还有萨加马提克的老板，也就是豆花老师，带着他里面的学生呢来放歌。所以呢今天的场地呢不止场地非常的壮观以外呢，我们还有就是音乐的设备在后面放歌，非常非常热闹。现在呢就来看一下朋友们的这些车子到底是怎么一回事。来来来，现在呢已经是晚上的7:22，我们现在的粉丝越来越多了，大家说嗨！第一个车聚非常非常的成功，而且呢越来越多人出现，老师呢其实非常开心，而且现场今天也看到非常非常多不一样的车款，好不好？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开心。后面这边的同学们 say hi！ 哇塞，我们今天呢7月13号第一个台中的车聚呢，就有这么多的同学们前来参与，再加上呢今天来的现场的车子都非常非常的多元，我个人呢觉得好酷哦。我们台湾的这种玩车文化呢，真的还是比美国帅很多，好不好？所以呢，老师呢今天呢也会特地的呢来跟大家亲自的，就是说近距离的聊一下自己的车子以外呢，也看一下说我们这种玩车的一些分享，好不好？经验分享，今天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开心。然后呢，未来我们呢台中呢也会再办两个车聚，好不好？就是不同主题的车聚。再次感谢今天我们现场提供这个场地的朋友，也就是我们的许家豪老板，提供他自己的这一个汽车美容镀膜精品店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再加上我们今天萨加马奇克的 DJ， 好不好？来现场放歌，真的是非常非常酷。而且现在还很多的朋友一直在外面轰轰叫，对不对？越来越多人进来了，所以呢，再次感谢台中们的粉丝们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呢，也透过这个 JKF 的这个杂志呢，赞助我们三本杂志，有没有？就是山上谁？山上优雅最新一期的杂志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这一次呢，透过 JKF 的赞助呢，老师也会在现场送出三本这个杂志，好不好？让他们回去就是养眼，养眼，好不好？保养眼睛，保养眼睛。那在现场呢，老师呢要抽出三个，好，来来来，老师呢今年暑假什么时候会去成人展？8月2号还是3号还是4号？3号。8月3号，我们给他拍手一下。再一个，再一个，很简单，很简单。还有没有人要自愿的？好，来来来来来，老师呢有一个旗下的艺人，这位女生是一个洋妹，她的名字叫什么 ？Christy， 没错，给她拍手一下好不好？好，谢谢谢谢。最后一个问题，老师骑一台 Ducati 的摩托车，应该是说我有两台类似的摩托车，这个车型叫什么 ？Sport Classic。第一，直接第一是不是？好啦好啦，给他拍手一下，对不对？太好太好。今天没有拿到礼物的没关系，下次老师会准备更多。如果下次我们在台中办车聚的话，记得要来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下一个车聚见，好不好？这次看你老师，拜拜。